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轰炸机，很高兴这次能用影片跟大家分享年度面膜军团文。那这个单元呢是每年都有的，今年已经是第四篇了，也就是说已经是第四年了。那也算是我的招牌单元吧，因为还蛮多网友去买面膜的时候都会看我这篇文章，然后每年也蛮期待这篇文章。那我再说一次这个单元的游戏规则好了。那这个单元呢是统整我一整年来总共敷的面膜心得分享。那里头的面膜呢是之前文章都没有出现过的，也就是说不会重复到，所以还蛮值得一看。这是2014年总共有52款面膜。那这支影片呢是要来公布这52款面膜里面我选的前四名。那这前四名当然不是乱选啦，我是以他们的效果、价位还有 CP 值跟等级去选的。 OK， 那我们赶快来公布这四名到底是谁吧。先来颁发第四名，第四名就是 Tony Moly 的 G9 多合一能量面膜。我脸上有一些痘疤是之前敷到不好的面膜所造成的，那现在已经没有再长痘痘，只剩下痘疤，就是等肌肤自己代谢掉。这款面膜是设计给男生用的，但是如果女生你们要用的话也是可以敷的。那这款面膜呢，我有特别请烘友去韩国的 Tony Moly 问店员说，除了瓜牛面膜卖的最好之外，还有哪一款面膜比较平价然后卖的比较好，也就是人气比较高的。那他就推荐烘友就是这款 G9 面膜，所以在还没有敷之前我就对他还蛮有信心的。刚刚有说到这款面膜是设计给男生用的，然后它就是一款综合型的面膜，因为男生比较懒惰，所以用这种多合一的保养品会比较快速，也会比较方便。闻起来有明显的香氛味，那这个味道闻起来就是比较像是香精的味道。如果你对香氛过敏的人，可能就要先考虑一下。如果你是敏感肌肤的人，一次就不要先买太多，先买个单片做测试，之后没过敏安全了再敷在脸上，之后如果喜欢的话再继续买。这款面膜纸做的比较大张，挖洞的地方也比较大，很适合男生的脸部。敷起来是有种清爽然后清新很舒服的感觉，而且它的精华液不会闷闷腻腻的，蛮水的，所以油性肌肤敷起来不会觉得不舒服，是男生可以接受的程度。因为有些男生不喜欢擦保养品，是因为脸会油油的、腻腻的，然后不舒服、闷闷的。那这片面膜我觉得在这里它做的还不错。我敷这款面膜都是在熬夜的时候，也就是说皮肤比较疲倦、比较累的时候，看起来会比较暗沉一点。面膜纸也很服帖，可以边敷着边做事。那像我就是敷着打电脑啊，或是烫衣服之类的，就是做自己的家事。精华液也不会乱滴，敷完有一种亮白的光滑感，是清爽的，而且是带有保湿感的，不会黏黏腻腻的，是看起来充满活力，然后有精神的。不过这个亮白感过了一下子就变比较正常一点，但是不会到很暗沉。隔天早上起床，它还是保有一点淡淡的亮白感跟保湿感，还有带有一点平滑感，不会因为起床出了点油看起来很暗沉。不过我有点小扣分的是，刚撕下面膜的时候泛红的地方感觉变得更红，但是没有痒也没有出其他状况。这个泛红其实蛮特别的，等到敷后亮白度变正常之后，泛红的地方也变得没那么明显。虽然我觉得有点小扣分，但是不会影响整体的效果。会推荐给男生跟不会过敏还有不会长痘痘的人使用，或者是懒惰的女生也可以使用。这款面膜是我觉得在这次52款当中里面最适合男生敷的一款面膜，不管是包装还是香味都是走一个比较有质感的路线，男生放在桌上也不会别扭。好啦，这就是第四名。那我们现在来揭晓第三名是谁。第三名就是 Skin Pamper 的强效抗老除皱活肤面膜。这个牌子我一直都很喜欢，之前他们家的保湿面膜荣获大家的一致好评，那我身边的朋友也很喜欢，就连敷专柜面膜的人都大推保湿面膜，可见这片面膜真的还蛮厉害的。这次年度面膜军团文里抗老的面膜比较少，原因是因为很多抗老面膜对我来说都太滋润，它会长痘痘或是粉刺，
所以我有精心挑选过才敢敷在脸上的。这片就是其中一片，就不会像其他的保湿面膜那么敢尝试。这款里面有加绿茶、Q10 跟六生态，主要是帮助细纹跟紧致做加强。他们家的面膜纸都是做成一样的。如果你有敷过之前的保湿款面膜的话，就知道他们家的面膜都是属于厚实，然后服帖面膜纸上面吸附了非常多的精华液。敷上去有很明显的包覆感，像是被满满的精华液包覆住的感觉，而且非常舒服，服帖度相当的好，可以边敷边做自己的事情。当然不是那种大动作的事情，不要敷了跑去跑跑步机，那就有可能会来个脸部漂移之类的。这样我就会边敷边打文章或是做家事。我会特别说它的服帖度，是因为面膜纸厚的面膜通常服帖度会比较弱，但是他们家却做得很棒，所以这点很值得一提。面膜袋里面剩余的精华液，我会拿来擦身体，尤其是脖子处跟需要抗皱的地方。敷的过程中，其实跟保湿款感觉有点像，有一种温和的舒服感，而且精华液很柔滑。敷完之后，脸是呈现保湿又滋润的感觉，摸起来饱满饱满的感觉，真的有吸收到肌肤里头。一般的抗老面膜敷起来都会有一种厚重的黏腻感，但是它不会，它敷起来非常的清爽，所以也很适合油性肌的人，而且它的持续度相当的好，隔天起床不会有刚刚暗沉的感觉。有些抗老面膜敷完隔天起来会有一层厚厚的黏腻感，有点像是刚擦完乳液的那种感觉。这款面膜也不会这样，就连现在春天我敷都不会觉得不舒服。还有一点很厉害的是，面膜拿下来其实还很湿，然后我会把面膜纸剩余的精华液挤出来，你会发现还可以挤非常的多，这就表示这片面膜真的吸了非常多的精华液，挤出来的精华液可以直接擦在身体上，不要浪费。整体来说，这片面膜很适合已经踏入抗老的成年肌龄肤，也就是说你已经开始使用抗老保养品有一阵子的人就很适合。好啦，第三名就是这款啦。 OK， 第三名颁完，接着来揭晓第二名。第二名就是 Innisfree 的黑莓面膜。其实我很惊讶，第二名竟然给了一个韩国品牌的食物类面膜。韩国品牌同个系列很爱出一堆面膜，但是这一堆面膜敷起来效果都差不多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感觉。不过这款黑莓面膜跟同系列的面膜比起来，敷起来有不同的感觉。这款被我归类为年轻版的抗老面膜，它主要是加强弹力、紧致跟抗氧化。面膜纸上面吸了很多精华液，敷起来也有很保湿滋润的包覆感。我觉得它的精华液质地做得很好，有点像是精华乳的感觉，具有滋润感却又不会不舒服，滋润度相当够，有点像是Olay抗老面膜的清爽版。敷起来很舒服，敷的过程中也很顺利，有种享受抗老等级面膜的 feel， 服帖度也非常的够，敷着做自己的事情也 OK。 我是油性肌，敷起来不会不舒服，秋冬敷起来很够力，是干性肌会喜欢的滋润感。不过油性肌呢，在夏天敷的话可能会觉得太滋润哦。而且这一片的面膜价位非常的合理哦，我网络买一片才25元，韩国买可能更便宜。那时候敷完的时候，我发现是最后一片，没有多的可以拿来拍影片，于是我就上网订，找到了3家网拍都给我缺货，之后只好买比较贵的。而且这一家只剩下一片面膜，我就跟他讲说我一定要，如果没有的话我就不要跟他买其他东西了，想说要平衡一下运费，否则买一片运费就破百元了，有点不划算。敷后的肌肤是呈现很保湿滋润的感觉，是我敷过这系列面膜之中最滋润的，有点像是Olay抗老面膜的感觉，只是没有比它厚重，而且摸起来很舒服又很饱满，感觉真的有吸收到精华液的营养。重点是隔天早上起床肌肤的状况也很好，持续度很够，也带有保湿感，给我真材实料的感受。我敷完之后没有长痘痘或是粉刺，隔天起床也没有长痘痘或是粉刺，所以我个人非常喜欢这一片。这片给我有效果超越价格的感受，而且啊，下次如果有朋友要去韩国，我一定会推荐他这一款，而且必回购。撕下来的面膜纸好像干干的，但是用手挤还可以挤出非常多的精华液，这个时候就不要浪费，拿来擦身体。整体来说，第一个它保湿滋润感够，第二个持续度高，第三个评价 CP 值高，很适合刚开始要使用抗老保养品的人。简单来说就是一片便宜又好用年轻版的抗老型面膜。最后要来公布第一名啦，第一名就是艾斯德玛的高效抗老保湿生物纤维面膜。虽然这片面膜有抗老两个字，但是我都把它当成保湿面膜在敷，把抗老当作附加价值，是一片高效的保湿型抗老面膜。而且它是专门设计给术后还有一般性敏感肤质使用，
这也代表它非常的温和，全部肌肤都可以使用。拍这个影片的时候，我脸上长了颗痘痘，直接敷上去也完全 OK， 而且很舒服，连长痘痘的时候都能敷。拿出来有三层，底层是半透明薄膜，中间是生物纤维面膜，最上层是白色薄膜。先撕开半透明薄膜，大概贴在脸上之后，调好位置，再把白色薄膜撕掉。而且你们注意看，生物纤维面膜看起来是半透明的，有点像蒟蒻的感觉，是超细纤维素纤维结构设计而成的，所以非常的服帖。每一片生物纤维面膜都是天然的，而且这片有做到眼睛的部分，你可以敷着休息，也可以不要敷，要做事情也可以。我通常不会浪费，会敷着休息。为了测试它的服帖度，我还做了一个很好笑的摇头测试。我头往下，面膜不会掉之外，我还大动作的摇跟甩，面膜依然很服帖，而且没有移位哦。然后它面膜袋子里面精华液剩非常的多，他们家给的超大方的，精华液真的超多。好啦，毕竟这一片面膜也不便宜，精华液给的很多也蛮合理的。剩下的我都会放着做平日保养的精华液使用，不会直接拿来擦在身体上。这几天精华液的步骤我都会用这片剩余的精华液来上，当然你很懒的话，也可以很大方很奢侈的直接拿来擦身体。这款面膜敷起来是52款里面最舒服的一款，精华液非常的清爽，不会黏腻，也不会油腻，也不会闷。它的面膜非常的服帖，根本是紧密黏着肌肤的感觉，而且痘痘的地方竟然不会不舒服，表示它真的很温和，这点真的蛮厉害的，果然是一分钱一分货。它里头有含纤维素、芦荟叶露、玻尿酸跟甘草萃取物，还有小黄瓜、海藻、德国洋甘菊跟水解酵母蛋白。这些成分主要是要让肌肤看起来更光滑健康，防止水分流失。很特别的是，我以为它敷完会很滋润，没想到不会湿湿黏黏的，用手触摸是饱满的清爽感，感觉真的有吸收进去的保湿度，有一种嫩嫩的细滑感，看起来是油里透出来的光亮度。而且刚刚痘痘的地方很稳定，反而镇定了，没有恶化，也没有变大，也没有变得更红，反而变得比较不红，就是一片高效温和路线的生物纤维面膜，有一种高等级医美面膜的感受。给这片面膜第一名的原因很简单，第一，它的温和度非常的高，连术后跟一般敏感性肌肤都能使用。第二，他们家的面膜纸相当的真材实料。第三，给我有高效保养，真的有吸进去的感觉。我通常都是打完雷射之后才会敷，这一款全性肌肤都可以使用，特别适合现在要踏入抗老，或是已经正在使用抗老产品的人，或者是熟龄肌的人。好的，那依照视频都讲完了，那希望大家能找到适合自己的面膜，那皮肤能越来越好。那看完影片呢，要记得看文章哦，说不定有更多适合你的面膜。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年2014年年度面膜圈潮文的分享。那我明年见，拜拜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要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哦。